我有房贷，你在乎吗？不在乎。啊，那好。房贷有房贷的话，俩人在既然在一起共同生活了，假如打个比方，女方有困难了，一直为难，我都可以帮忙。喜欢两个人放在一起呢，还是喜欢就是各花各地呢这种？我的想法是尊重女方意见。您属于暖男型的吗？暖男型的吗？问话是不是这个意思啊？是把我直腾直热，是不是这意思？对知道照顾女人。问您一个问题呗，可就以是你的女朋友，你觉得怎么对待她，不让她委屈？我让点女人呗，因为打比方呗，假设遇到什么矛盾了，干啥？我说我作为男方，我就让着点呗。我是铁路的，沈阳公务机械段维修高铁，我们属于施工单位，夏天上班，冬天放假。开春了就上班了，上外地上班，每个月能休个10天8天，冬天在家待一冬呢还。那咱们现在月收入大概是多少啊？冬天放假是6000，上班的话8000，值10000。放假出去打份工，游泳馆当救生员吗？哎呀妈呀，真的假的？这么厉害呀？那没看我的朋友圈里边有我那个3米跳台，还有我在那健身房健身、游泳、健身、养花。啊，还喜欢养花？这不家里都是吗？啊，哎呀妈呀，可不是咋的？你家这花真不少啊！这屋就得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盆，11盆、12盆。妈，这屋就12盆啊！走廊还有那个竹子是吧？台湾竹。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喜欢养花的？得有10年左右了，大概。花在屋里摆设，增加气氛，陶冶情操嘛。刚回来这是？刚从工地过来。我就是做这个康康保洁这一块的嘛。啊，咱们做家政的是吧？对呀。啊，现在在哪干活呢？现在在一个宾馆。啊，那你这是请假回来的？对呀。就为了今天相亲呗？必须的。咱们自己有人执照，也有团队。啊，就是咱们有一个家政的这个小公司呗，是这意思吗？哎呀妈呀，这么厉害，大姐！我说，我看你这个车后面，我看这有一个这个"我爱我家"，这是你们公司的名字啊？啊，你看这干多长时间了？5年了，你自己一手干起来的？哎呀妈呀，太厉害了！啊，那你说你从工地回来，你不是在那干活呗？你就是我现场管理啊，现场管理。我们家吧，就是老房子，然后阳台呢特别大，但阳台冷。乱当仓库了，这个我知道，就当仓库。对，特别冷。少啊，老房子嘛，老人都舍不得扔东西。咋不归着归着呢？哎，那都忙的呀，我不整了。工作太忙，没有太多时间管家里边的活着啥的呀。反正要是包个活的话呢，就得呼呼忙几天。早上5点半出门，晚上4点半下班，5点下班。您知道吗？当一个人在外面累得很累的时候，他在家什么都不想干。到家我就想往床上一躺。不想干。累了。最开始是从保洁员工做起的。对，所有的活都自己干过，居家保洁、家务活、擦玻璃、商场、去搬洗地面，这最基本的东西，最基层的、最底层的活全干过。我看手咋了呢？居家保洁，你看我手，裂了是吧？都有茧子啥的。对呀，你看这是一双劳动的双手。你看都就是劳动的手。那确实是，平时也应该多保养保养，护理护理，是不是？天天磨碎呀，天天磨碎。买了车，买了设备，一步一步，一步一步的，就干到现在，就是给自己增加很多信心，觉得这条路还可以走下去呢，比上班强多了。财富谈不上，咱这个不可能是挣太多的钱。大单也是有限的。但是就是，住家过日子这一块，养孩子、养我自己这一块，应该是没问题。没法找啊。那孩子初中、高中的时候，正是，这个心智不成熟的时候，还有青春期，咱也不敢惹他呀。再说了。你说我一个带一个男孩的一个女人，我条件也不怎么好，真的也不好找，所以那时候就算了，一边经营孩子一边创业，然后忙活，天天都忙活的就过来了。我现在最好的时候，我觉得我现在我有资格去找我的另一半，寻找我的幸福了。孩子上大学了，是不是？我这块收入也稳定了，多了不敢说，这生活是没问题的。所以我现在我觉得我可以找对象了。你现在想找啥样的？顾家的。暖男型的，有固定收入的，最好有住房。有时候也自己哭啊，顺便练个帮手都没有。我个女人有些东西是我是做不来的，就像我扛着机器，我没有个洗地机哈。干完活以后下班大呼啦全走，这洗地机我都扛不到车上去，我扛不上去，没办法了，我求谁，说点那什么，求人家帮我扛。那个时候特别难受，我要有个男人，我至于吗？
是不是？那这六年挺不容易的，这六年正好是我创业的时候，这六年，摸爬滚打，那时候干啥心里总是焦虑，特别焦虑，没有一个人来给你出主意，帮你干啥，没有人，就是手上割口了，身上造的非常非常脏的时候，回家连口热乎饭都没有，没有人关心你几点回家，没有人给你打电话，回家以后往那一坐，所有的东西都得自己动手，家里连口热乎饭都没有，我觉得挺委屈的，就一个人扛呗。你咋扛过来的呀？靠信念，我有孩子嘛，从来在孩子面前我没表现过说，哎呀那个比较悲观呐、什么的，对生活没有那个信心呢，然后比较暗淡的那个心情没有，就是跟孩子就是鼓励你，鼓励我，我鼓励你，咱俩一起成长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为什么那么远呢？不好意思了。我先给你俩介绍一下，曹宝仁，曹大哥，齐秀丽，齐大姐，先握手哈。你好，你好。满意。瞅脸挺有眼缘的。好像挺健康，因为我不喜欢瘦人，他还真不算瘦，看他挺结实。七零后。七的。哎呀，好，我也七零后。比你小四岁。别这不有点紧张吗？我也紧张。这大姐不好意思了吧？我还是生不还是生的。人家有点紧张。别紧张，我知道大姐长得挺漂亮的，也挺温柔的，但是该说话说话的时候，是不是？我感觉你进屋可紧张了，是因为看着她紧张了吗？啊。真假的？真的。就是一眼相中了，当时都不会说话了。第一次见面有点紧张。我觉得他可能是对环境，对刚这个场合紧张吧。什么呀？那不就是因为看着你紧张了吗？是那回事吗？但是我没自信呢、没想到啊，没想到，不知道啊。其实我对他还挺满意的，挺满意的，挺满意。我的工作内容呢，就是我是，官方讲我是做家政的，我是怎么主要以自己包括为主，自己去谈活，谈完了以后呢，咱出设备，出人员。去里干去，你强人呢？不敢当，过日子还行。我过日子还行，因为挣的钱比较辛苦嘛，比较珍贵，这个比较珍惜这些劳动成果，手也不大，也挺过日子的。我过日子也行，饭菜啥我都会做。我有时候挺忙，有时候要是真来活的话，比如说咱包一个活的话，可能就是早出晚归的，您在意吗？那不在意。我不能给您做早饭，不能做晚饭了。那不能，没事儿，为了生活嘛，正常。我就在乎这个，太符合了。其实我就想，偶尔的会有需要他拿过来给我热口饭吃，我也会有家的感觉，有这种温暖。那你说现在咱在外边吃狗不也一样吗？但不一样，家就是家，不可能老在外边吃，就剩菜剩饭，你回家你给我热一口就行。他能做到，而且他也不挑我。我有时候做不了饭啊，晚回来都不挑我。为了生活吗？你起早贪黑吗？他挺辛苦的，也是挺心疼的。对，那俩人在一起过日子，谁忙就或者谁有时间，谁就照顾谁一下。您属于暖男型的吗？暖男型的吗？问话是不是这个意思啊？是帮我支撑支热，是不是这意思？对，知道照顾女人。问您一个问题呗，可以啊。就是你的女朋友，你觉得怎么对待她不让她委屈？我让点儿女人呗。那个打比方呗，假设遇到什么矛盾了，干啥？我说我作为男方，我就让点儿呗。要有什么意见冲突的话，对，我就说这意思。咱俩是不是可以好好沟通？您不发脾气吧？不发脾气啊，那行。有事儿就当面说开呗，要不越积越累，矛盾越来越深嘛。对，说开了，唠开了就好了。对，我就喜欢这样，有什么事情的话说的明面出。那我得让呢，这么说吧，直白点，那是媳妇儿，我得让我点儿。我先酝酿一下，刚才第一个问题是那个，第一个问题我想问一个，这个两个人相处模式，对，我想问一下，你认为两个人就是相处模式是什么样的相处模式？不管是经济啊，还是哪方面的？我没啥想法。就是你是喜欢两个人放在一起呢，还是喜欢就是各花各地呢？这种我的想法是尊重女方意见。
安逸制您接受吗？咋都行，反正我是尊重女方意见，看女方啥想法，尊重她意见也真心那样的，就是遇到对的人了呗。对，啥都跟着她的想法。嗯，她都是在迎合我，都是在很包容。什么都是行，你说了算了，或者是怎么都行。他这个态度吧，就是不是那种很争这争那的那种，很刻薄的那种。我肯定我不会要对方的工资，你也不用交给我。我就想，因为我家里的开支就这些，你要做一个丈夫来讲，你在你的这个角度来讲，你别让我觉得被你当媳妇挺委屈的就行。那不能，那不会就可以。就生活中，各种小节无微不至的照顾女方。假如说天冷了或者天黑了，出去接给拿个衣服啥的，知道关心呗。在下班晚把饭菜做好呗。都是我问你，也没问我啥。你还没看出来吗？大哥性格多随和，你想咋地就咋地。人不说了吗？啥都听女方的。是啊，就是确实。这说白了不就是对你满意吗？你满意就有要求了，满意有啥要求啊？是这么回事啊，大哥。他啥都顺着我，啥都说，啥都行，一点他一点意见没有，那我就不能再挑刺儿了，那就是俩好打一好，我得感谢你了。你还感谢我？你得谢谢你自己，缘分到了。苦这些年终于你们为我熬过来了。我有房贷，您在乎吗？不在乎。啊，那好。房贷有房贷的话，俩人在既然在一起共同生活了，假如打个比方，女方有困难了，一直为难，我都可以帮忙。房贷如果还不上的话，他会帮，这个我挺感动的。嗯，真的，如果要是说有什么情况的话，虽然他做不到，但他说都不敢说的人，那就更麻烦。嗯，起码他说，我感觉他也能做到。嗯，但是我用不上。但是说到我就挺满意的。那咱俩好好过。在生活中我照顾你。好，接触一段时间，咱俩互相了解一下。昨天我俩聊的挺好。这不看他干活挺辛苦的，我过来看看他。中午给他带点饭。我找不着他，完了只能麻烦你们带我来看看。哎呀妈呀，大哥太有心了。那是啥意思？这饭呢没带来呀？饭带来的话在家做这么远不凉了吗？我今天在饭店附近饭店打包一个菜。对，那也行。这小挺瘦。要厨师先做了，我出去给他买束花去。还买束花呢？给他个惊喜吧。太好了，走吧。买玫瑰，麻烦你好好给整整。我送给我的爱人的。我要给他个惊喜，从楼上给他带下来。我把他从楼上带下来。嗯，完了呢。我给他送鲜花。还有中午饭啊，你给他送点温暖。行。一会儿就这么的，我上楼，我把大姐叫下来。完了之后呢，你就在门口等我。你看我下来了，我给你一招手，你从那墙那块就走过来。一会儿可别紧张，大方表白啊。好不容易给人家惊喜送温暖，你得好好说明自己的来意，好不好？哎，行。哎，来了啊！告诉我一声呢。我这不就上来就能找着你吗？我没给你打电话，我怕耽误你干活。我们在验收呢。啊，是验收了。对，这么快啊？你们在这都干啥活啊？这是？咱们今天干的活，咱们的活就是在这俩装漆上面有玻璃胶，咱们的目的就是要把胶清掉。大姐，验收中午了，我就不打扰你干活了。哎，好，行，你们辛苦了。行，没事。我送我呗，我送我也送送吧。你穿点大衣呗。不用，不行，你穿点，我都出汗了。你穿点，外面冷。这俩过来辛苦了啊，没事儿。你快看那是谁？我好像掉进了爱情海里。不带这样！哎呀，太突然了，一点事都不告诉我们。太感谢了，太幸福了，太感谢了。好像掉进了爱情海里。太幸福了，好感动了，谢谢你们。为你用尽最好的比喻，那穿多不多？不还行，穿不上了。那我们就不过多打扰你们了，你等大姐吃饭吧，行不行？我们就让你俩二人独处吧。谢谢，谢谢。吧，我俩走，我们走了。好好吃我啊！谢谢你啊。好了，那我上楼了。忙里忙外，好几天，谢谢你啊。
今天的相亲你有什么想法建议，欢迎评论区留言。老铁们喜欢星空的给个关注点个赞，下一集继续精彩，咱们回头见。比如说你有6000、7000，你有8000、9000的工资，完了我跟你俩那个平等的，但是我平等不了。老铁们，这老年人相亲谈钱就翻脸，你看今天的大哥大姐又提到钱了，是不是翻脸了呢？咱看一下两位的精彩表现。我给你打个比方，男的就是狗，女的现在变成狼了。男的狗在这边走，狼在这边走，狼和狗也想找个伴儿谈话，可是刚一往上一找，那边呲牙咧嘴的了，呲牙咧嘴的了，又要吃又又要喝血又要啃骨头的，现在不就这个情况吗？所以这位大哥说话，这是幽默诙谐还是率真直接？不过这说话的水平可不一般。张茂生，张大哥，69岁离异，退休金3800元，住房面积80平米。张大哥刚才冒冒失失的一席话，把女嘉宾吓得花容失色，只嫌弃张大哥说话江湖味道太浓。一说起话来就是很浓的那种哈，那种观点。那种观点就是他说女人要钱。女人要钱的这个观点。你们这怎么怎么样的，我是这样，我觉得很难相处，我是这么想。这位胆小有反应敏感的大姐是什么情况呢？刘大姐63岁离异，月收入5100元，居住地通化市有3套住房。张大哥见到刘大姐就感到她就是我要找的人。看着我得看呐、那我看中我都有眼缘。找对象就是唯一点就看眼缘。那当然了、你看够了、你看够恶心，那你这饭都吃不进去了，那都想逃跑了，都想。大哥对大姐第一印象咋样？他也是还可以吧，一个是身高身材啊、可以啊、另外一个是不描没整那个头发的、那什么的。那边刘大姐对张大哥也挺满意。大姐对大哥第一印象咋样？那是从长相啊哈、是从那个各身的就是本身的体质啊，看得还行。大哥是不是看起来这个非常板正立正？不行了啊，挺年轻的。挺年轻的，老了，不想。这是红娘也感到两位有戏，刚要开口帮二人找点话茬，可是这心直口快的张大哥，没等红娘开口，直接来了一句掏心窝子的猛药。他这吧，我就是一句话，你想的就是我想的，你要求的就是我要求的，我都不用多说了，你怎么要求我，我就怎么要求你。张大哥的这句话，小编还没有弄明白，张大哥绕口令是啥意思？可能是两位心有灵犀，刘大姐这边已经对上了。我也是这样，咱们从感情出发，人对你好，你必须也得对你好，这是正常。己所不欲，对，不欲，对，勿施于人。对。刘大姐话音未落，张大哥这边又开始冒泡了。生活的小船，生活的风帆。就靠两个人，对，光靠我一个人，那船就前行不了，打转了。老铁们，咱不得不佩服张大哥，说话都是套路，不是比方就是。不是比方就是比喻，刘大姐听的是清楚又明白。但是我不能跟你相比啊，因为我虽说那啥，但是我的工资确实挺低。比如说你有6000、7000，你有8000、7000，你有8000、9000的工资，完了我跟你俩那个平等的，那是我平等不了。张大哥对刘大姐已经是怎么看怎么好了，工资低也不是问题，完全忘记了刚才关于狗和狼的理论，也不怕小船打转了。你看这个节目里头有很多男的，一看铁头钱马上是太了。张大哥为了展示自己的男人本色，胸脯一拍，当即表态释放阿姨。我看好你了，你没有工作，没有劳保，那一切那是我的事儿，啊。对。你真的有病了，那不用你说，我卖房子卖地，我得给你治病。老铁们，咱不得不佩服张大哥，一番话下来，那是情意绵绵，行动心扉。刘大姐彻底被他的真诚感动，哎，这句话咱们就好好相走。最后说这么几句话还是哈、比较啊、让人有一种暖的气息吧。看来这两人已经对眼了，老铁们请等着喝他们的喜酒吧，咱们下期故事再见。太乱了，不干净了。
心里都就是不舒服那种感觉，就是那没有好那种舒服感觉那个印象了。大哥以后听不听话？听话那肯定。大姐说啥就是啥呀？那在家干啥呢？我家印印牛。在家印牛呢？养多少头牛啊？十来个。头牛啊？十来个牛啊那。哎呦我看见了。哎妈大哥。啊就整个地上都在这边。对。这多少头牛了呀？养多少年了？八几年就养这牛，就八几年就开始养牛，妈那得养了得有四十年了。反正年年养。咱每年靠这些牛的话，收入能多少钱呢？看那个下雨点呗，下多就多卖点。那咱这比如说今年能卖几头牛啊？今年我就能卖一个小公的，剩下都是母，还有一个母猪。还有一个猪，那个母猪马上下羔了，快年年养，一年下一窝，一年养一个，完了下到时候养大到中间根卖肥猪。媳妇走多少年了？哎呀，十二年了，他就成天打麻将嘛，就黑玩的，就搁外打麻将，上麻将馆。就是我搁外边干，搁地干活，完了，一回来一看没回来，一看。没回来呀，这小孩那不就上托儿所了，回来一看他妈没回来，完了过了几天他给我打电话了嘛，这不过了嘛，就说咱俩不是一个道上的嘛，那你问他这个玩咱我不玩，玩外边去，孩子咋整啊？孩子他不管了，亲人出户，这俩孩子归我，亲人出户就得走。姑娘多大的时候他走的？多大的时候他走的？姑娘。哎呀，十八吧，我那儿子才四岁就走，要他没心没肺，我要说他好像是啥、啊，那有心有肺的话，那孩子俩孩子他能舍得扔着走，哎呀，那会儿不就小孩小，那个俺家孩子四岁，咋找啊？谁这送的这么个小孩？那我寻思孩子都大了，姑娘结婚，这小子也上学了，我寻思这娘好。好冷啊！那村里头应该有给你介绍的呀。啊？村里不应该给你介绍的吗？介绍，咱说吧，就是真有不少给介绍的，就是说啥呢？不是他带孩子，就想我带孩子，就是我是这玩意儿。我就想找个二分收集的，就最好没有孩子。最好是没有孩子那种。最好是没有孩子那种的，是不是？钱就不用你管，你不就完了吗？是不是？你想买啥就买呗，家里事儿都不用他管。哦，那你都负责啥呀？我就负责干活呗。干活呗。你说只要是要一天一进屋，哎，能吃个热乎饭就行。我唯一担心的就是这个家，就是没人收拾我。啊、哦，我要就是没人收拾我，没人收拾我。哦，那就比如说，那你有没有啥规划呀？比如说将来找个媳妇了。这屋啥的，是不是得重新装？对，都得重新装，都得重新整。是啊，我一看，我说这墙都快倒了呀。这是那个火墙。对呀、啊，火墙这不都裂了吗？这都不用往后再整，就得全等地热了。就全都等地热了。这是地炕，这是烧火地炕，嗯、现在都搞那管盘那个烧水的。对呀、啊，孩子不没我也不能离婚。这一段是我姑父给介绍的，完然后他是二建的，他那是技工。就是说一个月就开217块钱，那就是工资老高了。那毛纺的工人才一个月开十七八块钱嘛。完了，然后我们在饭店就是让我月开60，就是我们俩生活特别特别好。但你就是天也不测风云呗，就感冒就突然间他就浮肿，然后就上医院看，说这孩子一个钱俩钱治不好。孩子啥病啊？肾病，尿毒症。就是尿毒症吧，就是医药费特别那个昂贵，就是说你花多少钱也是银财两空，平均下来一天得将近2300-2400吧，那些钱也是啊，那99年，所以这家里积蓄啥都没有了，全烂，房子，家电，那时候我这边生活那时候条件挺好的，也别人挺羡慕，没有买首饰，首饰也全卖。孩子看病，积蓄全花光。
我孩子就总嘱咐我说妈妈那个我就想活了，就这么说，就是我想活着，我想活着完了，然后就说那个我不想死，我还想上学考大学。哎呦，我姑娘可高了，完了然后就死的时候就这么点了，抽抽没了。完了我所以我就是我自己在这屋里要说我不那啥，就不敢想也不敢寻思，因为他太痛苦，那种就是受不了，可痛苦。死今年呢，今年我看21年，20年，正好20年。我跟他说，我说你要是咱俩能好好在一起，咱俩再生一个，努力，你努力，我努力，完了咱俩将来还有房子，还能有孩子，怎么说也不行。俺俩在一起就是没有缘了，就是总有一种就是悲伤的那心情，天天在一起了，住那下就住房子了，那房子已经没有了。回家一看不对劲儿，他领个女的在家，就这么的，我也就更伤心了。就这么我说那拉倒吧，就离吧。找第二个也是我们在一起上班的一个小朋友，是小姑娘给介绍他家邻居。跟他结完婚以后呢，也没有，就是想要没有。但是他是同意要的。对，准身证啊，啥都办了，啥都有，一切手续都可具备了，那就一直也没有。完了，然后我就出去还是出去上班上照。他下岗，2000年他就下岗了。我俩在结合在一起，谁也没有钱。完到2013年他退休，就是13年08个月的，社保。我在外边上照挣钱，完了我寻思给他社保交了，连医保的社保是71800。2013年8月30号他退休的，14年，就不离不行了。那一宿都不愿意睡觉呢，他就怕说啥呢？我糖尿病挺重嘛，在家脑血栓，完了高血压，眼睛陆续就失明了。他怕他死那天说的，就辜负我，不能辜负他姑娘，因为咋说呢？他说血浓于水，他离完婚回来就跟我这么说的。他说你还年轻，如果你要是我要死了，你这房子和钱你都你拿走了，我估计啥也没有，你不可能不走。他说。你说也是矛盾，已经2次婚姻都失败了，再找吧，心里还没底，也没底。你说不找吧，自己孤零零在这屋里头，还寂寞，就是孤独和寂寞这种感觉，谁都尝试不到。我心想找一个老伴嘛，最起码这男的有正事儿，就是我就说话实啊，也。别嫖别赌，就是我也没啥高要求。大哥，喂，出来营业呢，正式介绍一下。你好，这是梁传吉。我叫梁传吉，对。我叫我叫高云。好，就过热。你瞅就是干活人，就是地地道的农村的干活人。我瞅着就还行，挺老实的人，我瞅。牛那一年能赚多少钱？牛，这一年我也没卖些，不烦恼。是大概吧，如果卖。你要是不卖的话，哪年不是下来就卖的话，哪年得卖50万？而且牛要卖的话，也都1万好几。是，现在牛肉，你咋不说现在牛肉价真是行情啊？是不是、这大都2-3万。这人养的猪，这猪马上要下药了。一年靠养猪能卖多少钱？猪卖4万左右。4万左右是不是、没有女人，她能把这个牛和猪呢经营起来，这挺适合男人的。反正我这就是农村嘛，就是你一个人我也顾不过来整这些玩意儿。要不然那啥，你以后就能慢慢收拾呗。你也能看出我，虽然我长得黑，但是我特别干净，就是男人懒他一点，我受不了。就是我怎么给你收拾，你要是你继续那么懒的，我也受不了。
家产买地，这十个牛再整孩子，他没有功夫，有点功夫说吧，他天天饭都不吃啊，那就收拾嘛，要说收拾还不快吗？那就整呗，那就是铺砖呢，还是打水泥，说好办呢，这是屋里我不说，屋里我不说上，要是成了，马上我就开装修房子。大老远来，管什么？咱得吃点。吃胖家做了。是，我告诉我找你没找着啊。今天都做完了，那就吃饭去了。哎呀，大哥，你说说啊，你家要是一进来，大姐，舒服感觉立正啊。就是如果说大哥，大哥家今天一进门的时候是这个样子的，咱是不是就又能给大哥多加几分？对，是不是、啊？赶明，我也铺这玩意儿。这玩意铺嘛，不马上就铺？这玩意谁能铺？说铺就铺，啊、这玩意。那你不是他家那院儿铺成这样式的得多少？我这没多钱吧？谁家能铺？一两天就铺完、一两天就能铺完、那可不咋的。就这人行，他这人就是过日子还行。那如果说好像要是俩人融合在一起，要是过日子的话，就我这妈不是说太干净，我也受不了。那是，那得我以后听你的话，如果有女人帮你收拾了，咱是不是不能这么乱？那是，有人收拾你，再造那也不那么事儿。这么多年没有一个女人，没有一个温暖的家了，那有了的话，谁不想过舒舒服服、干干净净的日子？大哥以后听不听话？听话，那肯定。大姐说啥就是啥呀？那得。啊？以后我听她就完了。他这个家真不行，就是说一进院都不行，都把抛弃在外。完了，然后说这家不行，他马上就是说他收拾我，以后过日子。涉及到很多很多的问题，姑娘，我告诉你，就是说，现在说是，不能什么事情不能说是一冲动，必须得考虑前因后果去做的。那你这事，那不行，那我也没办法，对不对？做个朋友吧。哎，好。我这人我都说了，你看，就是条件就这玩意儿，对不对？看行就处，不行就拉倒。我这人笨的。那大哥是这样的，就是这个大姐，你看一进门的时候就说了。你特别老实，特别能干，包括你大嫂啊，村里人都说你特别能干。但是呢，我当红娘呢，我也得说，因为以后我还得再给你介绍，对不对？是，我还得带着大姐来咱们家见面啊，相亲什么的。你这样，你能不能啥呢？也，你像你说的铺这个院儿，是不是就两天时间？对不对？你把院儿铺好了，我再带着大姐来。哎呀，有东西两天就完事。那就这么着，大哥，等你把家里头都钻得酷完，简单收拾收拾，这村里的哈，这大姑娘小媳妇的，咱也别都眼瞅着，是不是啊？比如说大哥把家里铺完了之后，就拜托各位哈，大哥一个人确确实实整不了，帮着把屋里头咱收拾收拾，行不行？好不好？行不行？然后那样式的，院里收拾完了，屋里收拾完了，我再带着大姐过来。咱们再来相亲了，行不行？谢谢，好不好？那行，那就送送大姐吧。再见了，大姐，走了。然后把家好好收拾。不吃点了？不吃了。好了，感动的故事就讲的这老铁们。对于今天的相亲，你有什么想法建议？欢迎评论区留言。喜欢星空的给个关注，点个赞。下一集继续精彩，咱们回头见。我是全国包邮。啊，什么意思？我可以去他家住，他可以来我家住，全国都可以。哎，对，不可能，接受不了。对，我不可能在山上村里。为啥？你不刚才全国包邮吗？对呀、可以，我也根据自己实际水平啊。你想全国包邮，那也得有人收。终于有人想买，转个头就变卦，真本事没多少。口气倒还不小。今天相亲的史大爷今年63岁，退休金每月3100元，有房100元，有房有车。史大爷可是人老心不老，为了找个老伴报了不止一个相亲节目。我在那明天去录像，你去录像。录啥像？就是相亲相爱啊。相亲相爱是黑龙江的那个相亲节目是吧？对，也报名那个了，然后也报名我们节目了。对，他明天12点半是这样的，叫我去录制。哎呀，那你这造紧忙活啊，你这。那不是凑到一块儿，那没办法。看来这为了找老伴儿，找好几个相亲平台呀，这是。找了一辈子也没找着。大爷，你这档期挺晚呐，隔着搞全国选秀啊，也不怕翻车呢。别看大爷是东北人，可这口盐也不像东北的啊。盐不像东北人啊。那像哪的人啊？像哪
条件呢？有点像南方那边的。说对，我在南方干过，在南方退休，现在回东北。啊、哦，在哪儿啊？哎呦！全带来了，把这些证件。嗯、对对对，身份证、行驶证、驾驶证。社保卡，对，社保卡。哎，你这是河南？哎，你这是河南省的？对呀、啊。哦，你就相当于退休在河南。哎，对。离婚证。2005年离的婚呐。对，因为我父母都是东北人，从小就是吃饭了东北的饭。那你那个？所以我还是回来东北走。哎妈呀！我今天才知道，原来河南是南方的。合着你眼里除了东三省就是南方呢？大爷为了找个对象，那可是想尽办法，连征婚广告都发过。这你自己写的？自己写的？前方到站。啊，这是我写的，这是去年写的。往哪儿写呀？放在哪儿啊？这个？工人日报要。车门及报纸啊！你通过这么多平台呢？对啊。大爷，你的脑瓜子转的。你的脑瓜子转得还挺快，多渠道多方啊，那这是。但纸上写的也不如现实看到啊。大爷寻思，那还是电视台靠谱点。黑龙江在哪看着的我们节目？都在手机上看了。那你这是媒体吗？靠私人现在都不可靠了。你介绍所也骗人。你上个手机上去找也骗人。就是信着我们电视台的，信着我们节目了哈、哎。我就信着这个，我先报这个呀、啊。先报的我们。啊，对啊。然后报的相亲相爱。哎，对。为啥有俩节目都报吗？那不是概率高一点吗？机会多点哈、嗯。对。广撒网多敛鱼，那可不是普遍撒网重点选择吗？不过大爷，你不是刚退休，咋这么着急找老伴呢？这么多形式，又报纸，又电视台，婚姻介绍所，这么多形式找老伴儿，这着急呢，没着。那为啥这么着急呀、啊？找不着合适的呀，现在能动啊，不能动咋整啊？谁给你倒水啊？谁给你做饭啊？你当然有病，谁给你打120啊？谁给你收尸啊？你没到年龄，你到年龄你就知道了，那个害怕那个苦，男女都一样。咋越听越不对味呢？这不是找个保姆呢吗？大爷，你缺个端茶倒水伺候你的，那你一个月给人开钱不？这样的大爷对老伴还有啥要求不？农村城市的不限制了，只要是五十五到六十一二岁，不要太高个子，叫瘦一点，不喜欢胖。瘦一点。嗯。多少斤算瘦？不能超过105斤，太胖不健康。啊，有钱难买了老来瘦，这个我跟你说，没有标准，没有那么严格的标准，我看着他好，他就好。啊，你喜欢你就是好，你看着好，我看着不好，标准没法定。我是全国包邮。啊，什么意思？我可以去他家住，他可以来我家住，全国都可以。哎，对，你想全国包邮，人家还能在家拒收，找个瘦子那可有点难呐。不过红娘最后还是给找到了，今年58岁，体重105斤的周大姐，这妥妥符合大爷的标准，赶紧见一面吧。你好，你好，啊，身材很好。第一印象吧，没细看的时候吧，离远看还行，但是仔细一看就觉得63挺老，长得挺着急。大姐，咱也别说大的了，咱长得也挺惊险的哈，50步就别笑百步了，还是坐下唠唠自己情况吧。我是啥情况呢？我家老伴去世的。去世快3年了。我没有老保。就是无论跟谁生活在一起吧，反正对方呢，首先一点得接受我没有劳保。对。我的医保，呢就是农村合作医疗。也没有什么存款。农村有地，有房子有地。
都是在农村。大妈这头还在说着呢，大爷扭说着呢，大爷扭头掏了个小本本出来，啥意思啊？就记住呢，我没有劳保。嗯，我记住了。没有存款。啊，不怕。哎、啊，没有房子，那都不是问题。哎，就是如果呢，万一咱俩真的能够在一起。真的能够在一起，首先一点，你得考虑这后半生，你得养活我。是啊，哎，养活你。你把这些都能记住了，你就看看能不能接受就行。嗯，体重多少？体重多少？体重多少？哎，105斤吧。是人瘦点好，有钱来买老来瘦。哎妈呀，这是给相亲当职业了呗？下一步是不是得拉个表啊，对比下哪个大妈更好呢？这些笔记。这些笔记可给大妈整不会了，逮着红娘就是一顿输出。觉得他思维咋说呢，他的脑袋，你就像比方说这个记，那你就这点事情是能很好记的事情，他都记，都说记不住，所以我就认为他脑子是不是有健忘症啊？是不是有健忘症啊？你是怕记不住啊还是咋回事？就是怕记不住。那这也没唠啥，就这种点基本情况还记不住吗？有时候好多人给我打电话啊啊，别的你都给我打电话，能记住吗？你就怕弄混了呗。哎，对，合着不是老年痴呆呢？大爷，这叫海王的自我觉悟，生自我觉悟，生怕给大妈搞混了。大爷，咱多少有点想太多了哈。就咱这样的，能有人看上就是烧高香了。有钱能使鬼推磨，大妈决定坐下来问问大爷的具体情况。那你这退休了吧？对。啊，那个老板一个月多少钱呢？不高，3100块钱。啊，这个老伴儿是？老伴儿离异啊。啊？离婚呢？啊，离婚几年了？离婚20年了吧？啊，都离婚这么多年了。啊。那你现在跟姑娘在一起生活啊？不在一起，不在一起。啊。他在南方，他在洛阳，我现在在双鸭山。啊，你在双鸭山。咋跟查户口似的呢？聊着聊着，话题就拐到了房子上。大妈丢了颗重磅炸弹。你在双鸭山就是房子？那买了一套那个什么老房子。啊，如果像你来这边生活行不行啊？比方说就像我现在来这生活，你家有房子吗？我没有房子，这边要买房子吧也挺便宜的，就是像买个2室1厅的房子也就20万左右。说在双阳呗，就在我住的地方，那附近，就是买个60多平的都反正用不了20万，就是10多万块钱，20万块钱基本上就能买个房子。嗯，这房子上挺便宜哈，那大妈自己咋没买呢？都是千年的狐狸，就别说聊斋了，大爷你就直说了呗。他那边没有什么牵挂，你看来这边生活也可以，可以。不可能，接受不了。嗯，对，我不可能在双阳生活。为啥？啊，你不刚才全国包邮吗？对呀、啊，可以，我也根据自己实际水平啊，经济情况啊、嗯，那不能钱不能都花到那上、啊，那要花到将来你有大病的时候，你老的时候需要人，需要找保姆的时候，啊、嗯，知道吧？就是。钱呢，现在如果买套房子也够，但是咱不想说把钱，因为你现在有房子，你不想再买套房子、把钱花在这个上、就说让在这边买房子呢，只是我顺带问的。这个不是主要的，就是也不是必须的，不是必须的。所以你让他那个买房子那点是，就你想这样是最好的。对呀、但是不是必须的？不是必须的。如果处得好，你也可以到黑龙江。哎，可以。你俩还真挺配哈，变脸有够快的。一个前脚全国包邮，后脚绝不可能。一个前脚在这买房，后脚能跟他走，这不就是破盖配大锅，绝配呢？大妈，这招数完了，该轮到大爷出手了。大爷也不拖，直截了当问彩礼。要彩礼不？彩礼是这样，
我前夫那个，因为他是食道癌去世的，病了将近3年的时间。我呢有个6-7万块钱的外债，这个外债呢，我不想让儿子还，儿子还，就是这样。就是如果不跟任何人在一起呢，我呢希望他把这个外债能给我还了。反正也不就是这样，因为孩子嘛，就是儿子也是打工，也不是说做生意，然后两口子嘛还得供一个孩子，上学，条件呢也不是说多好，目前就是这种状况。大妈呢，你缺的不是6-7万的外债，你还缺块镜子啊，又想要房又想让人还债，找块镜子好好照照自己吧。大爷也是没惯着，直接给大妈拒绝了。恕我直言啊，你这个事儿不太好办。我认为不太好办啊。他有外债要还，跟你说那199个都不成，少废话，跟那人说少废话，不要彩礼，咱俩继续谈。要彩礼，要彩礼的一律都不行啊！对，滚蛋！啊，你都不是真正找人过日子，这彩礼也不给，工资也不发，上哪给你找免费保姆呢？可别让大妈滚蛋了，大爷你先滚个看看吧。话都说到这了，好聚好散吧。东北人跟你说直爽，说有啥说啥，别耽误人家事儿，他也别耽误我事儿。行，明白吧？我知道了啊。这他这是就我这种状况呢，他办不了。我也别耽误这位先生，人家是挺远的。我然后我们就相互就这样，谢谢你 啊，没事，咱们认识，到老远来接见我 啊，没问题，认识也是缘分啊。祝你能够，早日找到一个心仪的对象啊！来，一个想找个提款机，一个想找个免费保姆，这俩就不是一路人，成不了也很正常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啊！如果你也喜欢小弟分享的视频，那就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长按点赞3秒钟，咱们评论区见。那你现在退休开多少钱呢？6000多一点。啊，还行。他工资符合我，他条件也符合我，长相也相中了，那肯定能有面。大岁数？你看我那个多大岁数？我瞅你岁数挺小。我81周岁。哎呀妈，你咋这么年轻呢？你吃糖生药了？挑剔大妈遇到高退休金的优质大呀，当场喜欢的不知该说什么才好，可最终的相亲结果却让人意想不到。老铁们别着急划走，我们马上开始今天相亲。今天来相亲的大妈姓安，68岁。大妈不是第一次上节目相亲，第一次相亲的时候，大妈甚至都没来得及聊几句就张罗着要离开，这全都是因为当时大家嘞还有另外一个女人。你俩挺般配。你看，那是我大姐，我院里。你还说我老伴儿那多年邻居了。那当然是。所以说那一小的就光腚娃娃。那你挺年轻。他俩我进屋我就说你俩合适。说是好朋友，老伴的好闺蜜，结果大妈离开不到半个月，两人就在一起了。哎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太恭喜你了！哎呀，叔，不妥协了！穿的也实在是太精神了，真漂亮啊！今天是我跟郑玉梅我们俩的好事啊，喜事儿，大红梅，这儿呢，大红梅。百年好合，白头到老，好不好？看着两位新人在一起甜蜜的样子，大妈那心里更加的着急了。她拉着红娘，强调起自己的择偶条件。你再给我介绍吧，哈，我找一个吧，
带白领的，挺有气质的，单位是好的，一个月挣五六千块钱的，哎，找这样的，事儿不重要的，人品好是最重要的。根据大妈的这些要求，红娘给大妈带来了一位大人，梁大爷81岁，退休金6000多块，是辽源市公安局退休的。大爷的前妻是10年前因病去世的，这期间大爷一直都想着再找个女人，但是一直都没有遇到合适的。大爷非常在意长，大爷非常在意长相问题。你看我挺挑的，起码得有眼缘。那个眼缘有没有具体标准？没有，就得见面看了，是吧？对对对。那么如此挑剔的大爷，能看上安大妈吗？哎，你好，还没介绍名就先问。我姓梁，你姓梁哈？姓梁，我姓安，我叫安静。这两人刚一见面，安大妈对大爷那是一见钟情，第一印象挺好的。哎，这人就给一个人印象吧，挺有素质的，干净利落。他这人再年轻，他可是，哎呀，人特好。我跟你说，再年轻，不是刚见面，还没等聊啥呢，你就能感觉出来这人老好了。也一下就能看出来，啥人都能看出来，大妈对大爷的评价可真是高。那梁大爷对大妈的第一印象咋样呢？这演员基本上可以吧，但是一会儿再沟通一下，交流一下，看看咋样。接着来，安大妈先询问起大爷的基本情况。那你现在退休开多少钱呢？6000多一点。啊，还行。他工资符合我，他条件也符合我，长相也相中了，那肯定能有面。大岁数？你看我那个多大岁数？我瞅你岁数挺小。81周岁。我81周岁。哎呀妈，你咋这么年轻呢？你吃糖吃个药了。挑剔大妈遇到高退休金的优质大爷，当场喜欢的不知该说什么才好。可最终的相亲结果却让人意想不到。大妈首先问起大爷的情况。你是哪个的部门退休的？我是公务员退的，我最后在公安局退的。教过小学，教过初中。啊，你当过老师啊？后来呢也当过校长。然后调到壹束鲜花宣传部。那你现在退休开多少钱呢？6000多一点。啊，还行。听到大爷这前半辈子经历，大妈很满意，更别提大爷的退休金足足有6000多，大妈的少女心彻底是被大爷征服了。他工资符合我，他条件也符合我，长相也相中了，那肯定能有面儿，确实有面儿。哎，简单的说，不管是什么方面，大妈都喜欢的不得了。现在唯一差的就是年龄差的问题了。现在你有多大岁数？你看我那个多大岁数？我瞅你岁数挺小。我60吧。瞅你像67吧。我八十一周岁。哎呀妈，你咋这么年轻呢？你吃糖吃个药了？梁大爷虽说满头白发，但是脸上确实没有啥褶子，身体看着也挺健康，这点再次征服了大妈的心。他确实挺年轻，他真不老，他有点跟他那岁数不那么太符合。但是咱这么说，你看那电视那老。那电视那老头一个屋80来岁，长那脸一大疙瘩，人家脸啥也没有。哎，他不恶心人。对大妈来说，81岁的高龄，只要长得不恶心人，就算好男人了。此时的大妈对大爷那是100%的满意。可万万没想到的是，大爷对大妈有了想法。大爷觉得大妈这个人长得老就算了，这打扮也不合心意，还有这头发染得乱糟的，这都是啥？那你现在退休开多少钱呢？6000多一点。啊，6000多一点。啊，还行。他工资符合我，他条件也符合我，长相也相中了，那肯定能有面。大岁数？你看我那个多大岁数？我瞅你岁数挺小。我八十一周岁。哎呀妈，你咋这么年轻呢？你吃糖吃个药了？
挑剔大妈遇到高退休金的优质大爷，当场喜欢的不知该说什么才好，可最终的相亲结果却让人意想不到，大爷对大妈有些不满意，嫌弃大妈抹粉太多。他可不是素颜，这抹的太多了，粉抹的多，粉抹的多，嗯，他粉抹的多。我从来我都不化妆，你看看。你不，你唱唱歌手啊？我确实没，真没画，这真、嗯、真没。你个手这哪画呢？真是没画，那这是没画，那这是泼点口红。大妈一听大爷这话，大妈心里有些委屈。经过红娘的上手检查，大妈确实是没有擦粉抹油，只涂了个淡色的口红。大妈各种解释，大爷一脸不信。这个时候大妈也有些不满了，你挑三拣四我，那我也得挑挑你。那现在你自己过？对。这里有房吗？有，我那个楼小，也在铁东，在北窑地。你们北窑地，你们那地点不是那么太好的，那可就像农村的。那咋能是农村呢？就是这句话，大爷不乐意了。我挺反感这事，我反感，老瞧不起什么铁东怎么的。我刚才说了，铁子心因为那地方都贫民窟，特别是北窑地那贫民窟，在那里住，我一个邻居说，那你咋没在那儿住呢？我那儿咋的呢？国家粮食系统退休一月也就2000来块钱，我一月6000多呢，那咋的？我就不照你低薪，你比我高哪儿？高位到哪儿了？我反感这事，他那些话我挺反感。住在铁东这点，平常就会被挺多人瞧不起。跟别说大爷住的是贫民窟里的平民地，而大爷觉得我虽然住的不咋地，但我不缺钱啊。你有什么可得意的呢？而这边大妈也挺委屈，自己本来就是随口一说，没啥看不起谁的想法。但是大爷有自己的想法，不管是文化水平高低，说话得经过考虑。应该说就说，不该说的不说，那不能说我咋想就咋说，我咋想就咋说。看到大爷就是咬住这句话不松口，大妈也有些无语。性格不行，性格来不上，我也不想那些该说啥就说啥的。说那啥，咱俩这样，就虽然说吧不成，咱们就当哥们处。两人相亲就这样结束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你们觉得是大妈说话不经过大脑，还是大爷太犟了呢？欢迎留言评论。画面中的这位大姐，由于一辈子没生过孩子，所以看上去很年轻，外表看顶多40出头，但实际上已经51岁了。上次她相亲没能成功，但却被浑春的一位刘大哥相中。他是关联吧，没生过孩子，是不是长得挺好看的啊？对，你相中他了啊？今天关大姐应邀来到浑春与刘大哥见面。这个就是真的大姐。关玲51岁，离异，退休金2000元。大姐刚一出场就自带气场，一身黑衣看着还挺港。这个不用我介绍了吧？啊，不用。叫啥名不？啊，这是叫啥？关玲吧，叫关玲。啊，关玲。这个是刘永贵，刘大哥。刚一见面，大哥对大姐就很来电，喜欢之情也是肉眼可见，甚至连眼睛都一直没离开过大姐的脸。大哥一直盯着大姐瞅，那怕丑啊。大哥对大姐热火朝天，但大姐对大哥的印象确实一般，就是身高啊，长得就是不是我喜欢那种类型。喜欢更高的是不是？终于见到自己的女神大哥不时时激励表起决心，只要有一线希望就要尽百倍的去努力，深入群众，了解群众。但大姐的脸上却始终没有一丝笑容，于是刘大哥决定要请大姐去趟串城。我们珲春的那个串还是比较出名的啊，一会儿咱们就到九乡串城好不好？但在去吃饭之前，刘大哥却做出一个错误决定，他要去家里看一看。画面中的这位大姐，由于一辈子没生过孩子，所以看上去很年轻，外表看顶多40出头，但实际上已经51岁了。我这个是公租房，这我姑娘房间啊，
我公寓房间啊。大哥的公租房价格低廉，房窝的面积也是小的可怜，一块大布帘挂在中间，里面是所谓姑娘的房间，面积小点倒是情有可原，但卫生太差却让大姐不满。厨房的墙上爬满了电线，鞋架上的灰尘更是厚如铜钱。是厚如铜钱，太乐了。第一眼鞋柜一下子就不得劲儿。另外，刘大哥还是一个彩票爱好者，各期的中奖号码在墙上密密麻麻。一般人没有研究的明白。研究几年了？好几年了。听起来刘大哥似乎是一个彩票高手，是真。彩票高手是真是假还有待研究。那咱中过吗？这咋说呢，这玩意都是有一种隐私的保密，这都不往外说。从家里的环境到彩票的赢输，刘大哥的表现是一塌糊涂。为了能尽快找回脸面，刘大哥决定直奔串店，没想到大哥接下来的表现更是啪啪打脸。这鱼来两个，来试试吧。锅咱们家有赠送，多搁点豆腐里的。刘大哥刚才这一波表现让关大姐觉得他是熊猫吃笋，抠得很，抠太抠了。就从他那个点菜我就看出了，他就点他三个两个，那你说这么多人哈，如果要是我点的话，30-20先这么要。另外从一进店刘大哥就捧住菜单，这让对面的红娘都感到难堪。大哥，你不应该把菜单给大姐瞅着吗？不是，你看喜欢吃啥来点点呗。但大哥的举动没有半点诚意，接下来的话更加暴露小气。少上，这不能上一下上那么多，现吃现烤。你烤一下这搁点都干了。大哥，我不是有意想给你难看。但至少一个人得勾上一串。此时刘大哥却话锋一转，突然转向未来和发展。刚才谈到未来，现在谈到发展，怎么是发展？就你我两家要保持和平与稳定。别看刘大哥没啥文化，但这话题说的可挺大。这大标题把大姐听得云里雾里，但绕了一大圈终于说到了正题。既然要走到一起，你也不能搁这待着干待着，是吧？我不需要你挣多钱多钱，活着活着对人身体有好处的，不要在家成天干闷干憋的。我说这个无理吗？刘大哥这话说的有些委婉，其实目的是让关大姐出去赚钱，但关大姐的理解却出现了偏差。我的脑容量本来就不大，确实需要缓上一下。退休自己现在没干点啥呀？跳一群民族舞啊唱歌啊还有一些插花茶艺啊这些东西啊，瑜伽。眼看关大姐把话越唠越远，对刘大哥的理解也越来越偏，这远远超出了刘大哥的极限，于是把红娘叫到了一边。你成天练这玩意儿从哪出过去？哎呦我的妈，这一年都不少钱啊，这玩意儿啊！我不需要你挣多余钱，但是人不能在家憋着。你这家伙呼呼全往外扬，你家银行啊？理不辩不明，话不说不破。接着刘大哥要当面给关大姐上一课。务实求发展，且有创繁荣，要你去分析去。再说那的多了，能说吗？刘大哥说起话来是老母猪戴胸罩，一套又一套。此时大姐心里已经在骂人，但大哥还怕他没领会到具体精神。什么叫政策？这叫政策。像你，人说句话你就偏要那啥，那不行。面对眼前这个格格不入的男人，关大姐决定要做倔强的女神。他是一定是让我出去挣钱。我明白，我都退休了，我干嘛还要去工作？我对你的印象一点都不好，说话的陪他是我接受不了那种。最后二人的相亲以失败告终。好了，今天的相亲就到这里。老铁，你说刘大哥今天相亲到底失败在哪？欢迎留言讨论。这跟他结婚能不能给我买点证明礼物啊？你这不有吗？我有啊，啥不缺啊？那你看啥不缺？你还要啥呀？我想买一个钻石、宝石、戒指。哎呀妈！今天来相亲的大妈真不一般，一开口就要宝石、钻戒。大妈，你这是？
问机，大妈，你这是来相亲的吗？是来寻宝的吧？今天来相亲的大妈叫江大妈，63岁，丧偶，工资1100元。自从丈夫离世后，就从农村出来打工，带着女儿，自己文化水平低，就在他哥的工地看门。后因为差点煤气中毒，从工地出来，在餐馆涮过盘，浴池打扫过卫生。后来孩子工作了，找男朋友了，她就当保姆挣钱，给自己买了一套房。现在年龄大了，有房有退休金了，不想再打工了。想找个老伴一起过晚年生活，一个就是，对我贴心一点的，有疼有爱的，有工资来源的，能跟我俩共同生活，过到老的。大妈的相亲要求很实在，不知今天来相亲的大爷是否合适？今天来相亲的大爷叫上大爷，66岁，离异。他1989年被机器扎伤了手指，趁在北京治疗手指的时间，以中间商送煤到北京各饭店，赚到了他人生的第一桶金。后面回来，因为自己有学历有知识，他做起了钢铁废品收购老板，生意做得风生水起，老板也越当越大。本来应该生活富裕家庭美满，但因为自己生意忙，没有顾及到家庭，老婆红杏出墙了。而他作为大男人，是可忍孰不可忍，最后以离婚收场，一心扑在事业上。本来想就这么过一辈子，但退休后除了每天散步也没别的事，感觉很孤独，想要找个伴一起过后辈子。那他现在想找个啥样的人呢？赶紧点利索点，60岁以上。我不想找那个小媳妇，眼瞅70的人了。你说你今天行明天行，你不行那天的话，人家女同志岁数小，你不坑。大爷是个有起有落的人，相亲要求也很实在，不知今天的大妈是不是他的菜。两人刚见面，第一感觉都不错。第一印象大高个，哪样都挺好，挺开朗的。相貌上可以，所以说不错的人。两人颜值都不低，都是对方要找的。太熟悉了，一个小区，太好了，多近啊，来回请个衣服啥的也方便。大妈可是够大胆，就考虑住同一小区方便取衣服，大爷也只能呵呵。两人坐下来聊到饮食，大爷爱吃蔬菜，大妈爱吃肉，两个人正好配对。大姐说自己小学文化，大爷犹豫了一下，想了一下，60-70岁的人了，要那么高文化干嘛？不会写字也没关系，只要能聊得来就可以了，所以也就不介意了。大姐又说自己爱打扑克牌，不知大爷能不能接受。大爷也不喜欢这样的活动，本来也要求对方不能搞这个活动，但一想这是别人的私生活，是别人的兴趣爱好，凭着不干涉别人的私人生活，也就只能以后引导。大姐又问工资卡谁管啊？后这工资你预备跟我俩咋分没花？这分没啥呀，交给你呗。哎呀，那太好了。那俩人要是在一起的话，那作为男人来讲，手捧工资卡，完了这家到哪嘎显得自己我当家，那有啥意思啊？对呀，这个家我跟你说，太好了，大哥，太满意了。这个家我太满意了，没让我为难。大爷的回答人大妈很满。很激动，让大妈忍不住当场就牵起大爷的手，生怕大爷跑掉了。大妈，你这是豪爽还是猴急啊？本来两个人聊得来，双方也觉得不错，很适合对方，本来想两个人就能相亲成功，不料大姐又向大爷提出要买颗宝石钻戒。跟你俩结婚，能不能给我买点正经礼物啊？你这不有吗？不有啊，啥不缺啊？那你看啥不缺，你还要啥呀？我想买一个钻石宝石戒指。哎呀妈！大妈真是套路深了，要倒了工资卡，还要宝石钻戒，真是一步比一步深。大爷本来对大妈很满意，谁知这深入了解真是大揭秘啊！尽管大爷是老板，不缺钱，但这样套路深的吃不消啊！这是文化水平差异，还是老年相亲太现实？最后两人相亲以失败告终，你们怎么看这大爷呢？这期到此结束，欢迎大家留言点赞。几岁？几岁？35岁啊，35啊，怎么剪了这么一个头？这个头不好看，你们这么短，这么短的头发不好。我要像他这样，我跟你讲，我要找的就像你这种人。你干嘛呢？我喜欢长发，他很厌倦了。我去打他嘴，一天不听你的。太雷人了，现在的相亲有多奇葩，惹祸的竟然是短发。男嘉宾没被看上眼，摄像小哥却被女嘉宾母女双双相中了。
老铁们请别着急划走，下面开始今天的相亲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王海，我来自杭州，学历大专，我平常爱好很多，喜欢穿的很多，喜欢唱唱歌跳跳舞。今天来相亲的女孩名叫王海，高考前因学习压力曾一度患上了忧郁症，今天是她母亲陪她来相亲。她以为她你们在肯德基里面，我要把她叫出来。我就把她叫出来。今天来相亲的男嘉宾名叫胡东升，对于今天的相亲他很重视，一下车就赶紧去整理形象，可让他没有预料到的是，他面临的将会是一场尴尬的相亲。嗨，这位是他妈妈胡东升。你几岁？啊，几岁？我35岁。啊，35啊。嗯，你怎么头怎么剪了这么一个头？昨天那个理发师给我理了帅点，我说等会儿。那不是。帅点，我说等会儿。那不帅，这个不帅。刚一见面，母女俩对男嘉宾的态度似乎不太友好，甚至当场对男嘉宾的头型表达不满，而女嘉宾却对摄像小哥投去爱慕的目光。那接下来事态会有怎样的发展呢？我跟你讲，我要找的就像你这种人。你干嘛呢？我要他好看了，我觉得他好看，他很厌倦了，不觉得太雷人了。此时的女嘉宾看摄像小哥满眼都是桃花，而对男嘉宾却是一脸的不屑。还没等相亲正式开始，女嘉宾竟和红娘提出这样的要求：我想那种，我不太想拍下去。我说实话，我见过那么多男人，没有这样子的。听到女儿提出的无理要求，妈妈非但没有阻止，相反却一溜邪气的来了个神助攻。阿姨说良心话，你说难看绝对不难。你看，你看，其实他看上你了怎么办？在红娘的一再劝说下，阿姨才同意和男嘉宾再继续聊一聊。而这边的女嘉宾对摄像小哥的感觉却是持续升温。你身高多少？1米60。1米60啊？对。对于男嘉宾1米60的身高，母女俩又是一阵不满。好在男嘉宾穿了6厘米的内增高，这才勉强过关。此时红娘试图让两个人坐下来正式聊一聊，却不料女嘉宾的母亲再次把男嘉宾带到一边进行单独的询问。那边是母亲和男嘉宾的单聊，这边却是女嘉宾和摄像小哥继续互动，说着说着，阿姨又把话题绕到头型来。你平常他走人家村里的人都得按年前的，你行吗？你如果这个人吃饭慢，你不得这个后厨房把个吃咋个得？而一说到头型，阿姨又想起了摄像小哥。你这提这种小胖子咋个得呢？摄像啊，你先了解这个嘛，阿姨这个嘞嘛。阿姨，你这是要干啥？吃着碗里的还得看着锅里的，这让男嘉宾情何以堪啊！虽然嘴上说着男嘉宾的不好，但其实男嘉宾不吸，不喝酒，无任何不良嗜好，而且还会做饭，这些优点已经慢慢打动了阿姨的心。那作为今天相亲的女主角，此时王海的心里到底是咋想的呢？但是你是真的不喜欢那个男孩子吗？不喜欢。你是觉得他不够帅，或者是不够高大，还是怎么样？都有。为什么这么坚持要找帅哥呢？因为以前跟我交往过的男孩子都是比较帅的，都是比较高大的。原来王海周围有一群小姐妹，王海曾和他们说自己将来要找一个帅哥，看着他们都如愿的找到了自己的帅哥男友，所以他也不想输给他们，不想自己这个样子。我的样子又不差的。不管红娘怎么劝，王海始终不肯坐下来和男嘉宾一起聊一聊。而这边的王海妈妈又和摄像小哥打起去来。是因为这次他们留的话，他很早知道他们去把这就是苹果，这边有什么地形水，我这个确定吗？
我这个劝你干嘛？我有什么烦恼？因为我在你的头上，他也是一句话，也是道理。不是开玩笑的啊！眼看二人的相亲毫无进展，于是红娘决定结束这场相亲。可就在双方要分别的时候，王亥的妈妈却突然提。妈妈却突然停住了脚步。那你看，如果结婚的时候，他愿意照顾你一辈子有的。他真的是这样的吗？没笨问你的，他为了照顾你一辈子有的，我绝对可以肯定的。没等妈妈说完，王亥却任性的说出，这样一番话。我要去扶一声，我还能给我吗？你不管是哪里的男人一道，你都要自己努力。我找个姑娘，我是哪里去？在屋里让你，在屋里让你的娃又都三十岁、40岁的嘞。见姑娘对自己如此决绝，男嘉宾最后只好礼貌地送上自己的祝福。祝我和小姐工作顺利，全家幸福，万事如意，天天开心，谢谢。最后二人的相亲以失败告终。好了，今天的相亲就到这里。对于女嘉宾母女俩对男嘉宾的态度，你觉得过分吗？欢迎留言区讨论，谢谢老铁的支持。咱们下期再见。反正你就拿出2000多块钱，最起码得给我2000零花钱，给我2000零花钱。相亲大姐脸太大，白吃白喝一毛不拔，还想多要2000零花钱，大哥不惯着，结局让人拍手叫好。今天相亲的大姐叫人凤珍，不介绍我还以为是容嬷嬷，这发际线都快长天上去了。小日子看样过得挺好，肥头大耳，肯定是没少吃猪头肉。年龄写的63，大姐长得多少有点着急，我看这样最少83。大姐，这房现在是自己住吗？啊，我自己住。自己住啊，我自己住。平时的时候，那个我看姑娘啥的有的来不？有时她哈，她离不远儿。啊，离得不远。有时候晚上给她接个孩子，完了。他回来晚了。大姐这小日子过得美滋滋，每天最大的任务就是接孙女放学，整天闲在家里养膘，除了吃就是睡。我没啥爱好，我这人没告诉你们，我说我没啥爱好，我这人吧就实在，就能过日子，也不像人会学会道的，啥也不会。现在七头八脑的，那嘎我啥也不会，就那本分人。现在出去溜达弯啊，上打个麻将啥的，那我不好。大姐口口声声说自己不会说不会唠，这嘴和个机关枪一样突突个没完，红娘都插不上话。这要真唠起来，鬼子来了都不跑，大姐一个人全撂倒。嘴这么笨的大姐，想找个什么样的伴呢？现在的话，想找个啥样的呢？我这时候就没告诉你们，我说本分一点，人能过日子，我不要求别的。出去打麻将的啥的，我不喜欢呢。性格得好一点吧。大姐只有一个要求，老实本分，不打麻将，脾气好，性格好。红娘想起来了，胡大哥，两个人合不合适，见了面再说。你好。来，我给你进来一下。小伙儿，你进来。简单介绍一下，我叫做胡大。胡大哥，对啊，你是贵姓胡啊？啊，姓胡。啊，你好。我那啥，我姓尹。姓尹呢？我今年63。我67。我58年那啥的，我属狗的。咋的？难不成你还想咬人？大姐光在身材上面已经能镇住大哥，不用再交代一下自己属狗的了。自己这种嬷嬷的形象，比套老底都好使。最起码得给我2000零花钱，给我2000零花钱。相亲大姐脸太大，白吃白喝一毛不拔，还想多要2000零花钱，大哥不惯着，结局让人拍手叫好。哎呀，这过啥日子？就过热呀。瞅着这还挺本分一个人。是不是？不像人家那啥，瞅着这挺实在。两个人对彼此的眼缘都不错，一坐下，大哥就主动的唠了起来。你身体挺行是吧？还行。大哥，你这问题问的，人姐这腿都快赶上你腰粗了，你问人家身体行不行？打你两个是没问题。说是，我身体好，我走上公园走去。
那是走步哈。哦。我晚上吃饭，我有也走，走步走，但是不会跳，我就走步去。我就走步去，有时候看他们跳广场舞啥，我在后边我也愿意瞅，也溜达。你说走一步多好啊，是吧？那行，那行，那好，那都行。走走路我也能走，天天我也走。但凡你要能多溜达两步，也不能胖成这个样，光在家啃猪头肉，那二嘴巴够，那二嘴巴子都能叠好几层。但我这性格咋的呢？我就跟你这不说实话，我今儿就能过日子，啥也不爱好，没啥爱好。嗯、哎，你要求我要是打牌呀是啥？那我是没个爱好，反正我就是做家务，在家，哎呀，是就是老实人，就不就老实人，就不就不会说，不像人会说，就过日子人、嗯嗯。哎，啥不会说，不像人这嘴会说，不会说。这卡卡一顿说，给大哥整的搭不上话。就大姐这个嘴，不去当个销售经理可惜了。大姐原来还在食堂工作，那会做饭呢，会做饭呢，做饭炒菜行。嗯，还将就吧，就是过去啊，过日子就行。嗯，炒菜能做点饭就妥，都买完了，做一做饭就完成了。反正就是顾家过日子也，我看是。两个人该谈的也谈了，开始说起来正事。大哥表示是要是在一起，以后的生活费自己全包了。生活底下的工资我不要，啥就我就拿出生活费就完了，就拿出2000多块钱够咱俩生活就完事儿了。这完你那工资我也不。那工资我也不要，对。买点啥玩意儿，你就跟你公司买，我也不用你买，就完了。就生活费嘛。2000多块钱就是交到大姐这块钱。对对对对。我得拿出钱过日子，我拿了2000多，他那钱我也不要，我也不要人家工资。啊，那你剩1000多，你留着是干嘛用？我出去还喝酒呢，还有朋友呢，对不对？你吃个饭我的。你吃个饭我这个除了给自己留一点零花钱，剩下的工资可以全部给大姐。大哥这多爽快，人姐那边却抱着肘子不赞同。反正你就拿出2000多块钱，对啊，就过这日子，对啊，最起码得给我两个零花钱，给我两个零花钱，供着你吃喝，再给你两个零花钱，你自己不是还有工资吗？难不成啊，难不成怕大哥的钱不够你买猪头肉？你到底是来过日子，还是来应聘保姆了？最起码得给我两个零花钱，给我两个零花钱。相亲大姐脸太大，白吃白喝一毛不拔，还想多要2000零花钱，大哥不惯着，结局让人拍手叫好。我就有这个例子，因为我楼下有个例，你老头吧挣3400，老头问这老头留1000，老太太1000，人家这个1000多块钱留过日子，人家这讲可好了，人家这讲可好了。那这不也一样吗？老大哥留1000，拿出2000，那不是那回事儿。大姐说完这句话，我就知道数学考试就没及格过。大哥直接给你2000，你留1000当工资，剩下的1000当生活费不就行了？你这数学指定是体育老师教的。他也不要你钱。那你哪有闹女方钱呢？啊，你多少我老伴过日子都是，比如说我拿1000，你拿1000，我拿2000，你拿2000那种。我知道，我哪给哪过日子找那啥玩意儿？你就得，大姐是想要怎么？就比如说大哥把这2000多放在你这块花，你就剩下的大哥剩下的也不要，对，就正常剩下的就也是交给大姐的，那不也是一样的理儿吗？那不也盯剩的钱，不就盯着大姐的零花钱吗？剩我也不要，该给多钱给多钱，剩你就零花就完事。一月那次开销也得1000多块钱、2000块钱呢，你过这日子你还不得2000块钱吗？吃大哥的喝大哥的，一毛钱不掏不说，还想再多要2000块钱？大姐，你要是想的和长得一样美，咱也说不了什么。趁着天还亮，赶紧洗洗睡吧。白日梦里什么都有。那行，就唠这，完这就唠这吧，完这。不行，我这不要钱都不错了，还要你那咋？
人家都对半分呢。说对半分，你俩是发工资分析。分分析，你出两千，我出两千；你出三千，我出三千。你挣钱我还不要，我还要零花钱。真的，你说当个保姆现在多少？现在当保姆最少最少也得两三千。少一点，得两三千块钱吧。咱们这不找保姆，是保姆不一样。你这是来相亲，又不是来找工作。人家要是找保姆，也不能找年龄这么大的。大姐早上起来是不是没照镜子？你这样当保姆给开500都算是烧高香了。这哪是来相亲，分明是来找工作了。跟大哥过日子的话，你比如说今天你愿意刷碗，他还能帮刷。你找保姆，你就得都得你干，那也不一样啊。是，大姐不要去拉倒。关于这次相亲，你有什么看法？欢迎评论区讨论，长按点赞，长按点赞支持一波。解说给你磕头了，关注我，天天带你乐呵一下。就我咋得找一个我认为比较匹配的吧？基本上都要求咱们长春有楼房。就凭咱们这力士劲儿搁着呢，大哥还是不想去。尽管市里没楼房，特别板着。劳保工资不多也不算少啊。自恋大哥相亲太自信，看不上农村的，还一心想找个市里的女朋友，结局啪啪打脸。来相亲的是60岁的贾大哥，退休金4100，别看长得不咋地，心气可挺高。我当年也算农民出身吧，我读完初中我在这劳动了，我从清水关我调到省没填地址。因为自己工作优越，再加上退休金还不少，所以大哥1.58米的海拔，硬是展现出了1.85米的气场，连找对象的要求都提高了，扬言坚决不找农村的。一呢，我这年谈的都长春的，最次也是在厂打工的，基本上都要求咱们长春有楼房。那你说你就随便找一个吧，就我们这个屯都有单身，但是我不认可。那咋没想？想太多了，不行。从形象啊，各方面不行。就我咋得找一个我认为比较匹配的吧？长得和个煤气罐成精了一样，怎么心气还这么高呢？得亏是4000块的退休金，要是退休金40000块，大哥连仙女都看不上。红娘马上给介绍了市里有房的陈大姐，俩人刚见面，大哥就相中了。我打算像你这情况，市里有楼的呢。五一就是说五一回到我那种点菜，吃3个多月，完事儿了。包括年玉米在9月中收拾完，可以回到。女方的住的地方，其实我愿意在市里住。长得不怎么样，想的还挺美。大哥一心想着找个有楼的，冬天好在人家的过冬，但是大姐压根就没相中大哥。你觉得大哥咋样？不行，就是本来就是。形象你说就不是我想要的，个太矮，你长得可能好赖吧，你有个个头还能打点人儿。这个结果也是情理之中，有刚粗没刚高，脖子以下全是腰。这时候大哥还不明真相呢，还以为能依靠自己傲人的身姿能把大姐拿下。我想，很有希望。你在跟大姐唠这几句嗑当中，你觉得大姐对你有没有啥？有印象，有好感。觉得他对你有好感？肯定有好感。你咋觉得呢？就凭咱们这力士劲儿搁着呢。大哥还是不想去。尽管市里没楼房，特别板着。劳保工资不多也不算少啊。大姐也没好意思当面拒绝，留了个号码就走了。不明真相的大哥还在那傻乐呢，幻想着已经把大姐拿下了。告别了这位选手，红娘又给介绍了59岁的王大姐，俩人刚见面大哥就没相中。形象总体是不错，美中不足就是大骨架，属于那个重量级的，就我这都装有我的身材呀。
刚才你看看。你咋好意思说呢？我看咱那海拔还没大姐高，还嫌弃人家不怎么样，自己啥样？家里没有镜子吗？不行，咱撒泡尿也行啊。你会开车吗？没票，没票，也就是说没开过。如果说马上说是有必要，我考个票，考完票并且就有车的话，我想也没问题啊。听大哥这话，还想让大姐给。还想让大姐给自己买辆车，真是小刀拉屁股，开了眼了。咱长得和个大地来似的，还没宋小宝好看，哪来的自信让大姐给你买车呢？为了能尽快拿下大姐，现场还高歌了一曲。轻轻的，我将离开你，请将眼角的泪拭去。漫漫长夜里，未来日子里，亲爱的，你别为我哭泣。没有我的岁月里，你要保重你自己。不是在此时，不知在何时，我想大约会是在冬季。你这个人，如果你没有这个音量，你这个整个你啥事都没有分。其实我最佩服的还是大姐，硬是憋住没笑。要是我在现场的话，估计早就笑喷了。可能是社会环境和工作的环境都不一样，所以说你俩的这个思想意识还是不同。我是实话实说，半点人。大哥高歌一曲，并没得到大姐的认可，最后俩人也没牵。成功。关于这次的相亲，你有什么看法？欢迎评论区讨论。散会。这个什么，我就不过多的问了。就我就是不想再耽误你们时间了，因为作为人，我们一相亲就没有必要再聊了，是吧？再聊十分钟、20分钟、半小时、一小时，也是这结果，首先是长相，我要求挺高的。大哥，那你觉得啥样的算好看的呀？像张颖那个类型。老年人相亲有多直接？长按视频点赞出发，强烈推荐。今天这大爷无房无车无存款，简称三无大爷。虽然大爷要啥没有，但是大爷眼光却特别高，不光要求女方有住房，还要求女方年轻貌美有退休金，还真是臭袜子当口罩，臭不要脸。大爷名叫百占华，64岁，一个月退休金有3600元，租房住。大爷呢，生活特别紧张，所以已经退休的年纪还在四处打工维持生活，每个月能赚个2000多。就算这样，大爷也将就够维持生活，毕竟年纪一年比一年大了不可能一辈子都打工。如果只靠退休金过日子，大爷交了房租基本上不够每个月生活，所以聪明的大爷想着找个老伴，只要女方有住房，自己的房租就省下了，这样能减轻生活上的压力。年龄嘛，跟我差不多就行，人品好一点，性格好，最好女方有房。按照大爷的要求，红娘找到了有房子的65岁李桂香李大姐。李大姐的房子是5年前买的，由于资金不是很充足，所以装修特别简单。大姐说，虽然以前很辛苦但是很幸福，就算租房住也很和美。就在20年前，丈夫突然心肌梗塞去世后，大姐就一个人工作养活着孩子，终于现在攒的钱够买房子了。大姐毫不犹豫地买了一套自己的房子，给自己一个家。大姐是个自强自立的人，她觉得凡事都不能靠别人，不能成为别人的负担。现在呢，就想找个知冷知热的人，互相依靠，最好是有住房，但是如果实在没有，自己也可以接受。说话能志同道合的，能互相体贴，互相谅解的这种，互相包容的，最好他也有住房。
如果说是他实在没有租房了，那你就说俩人看好了，就说那你可以到我这来，因为我这人不是像人家说不理解人、不善解人意那种人，不是那种。就这样，红娘带着大爷来到了大姐家了。刚进门，大姐对大爷的第一印象还不错。看一下吧，大哥大姐啊。我领问我姓柏，松柏的柏。哎，对。百赞华，百赞华，啊，我叫李桂香，啊，你好，辛苦了，还好还好，我对他印象吧，还算行，挺好的，挺有意思，没有什么反感的印象。但是大爷却觉得没眼缘，眼缘还有点差点，眼缘差点，眼睛不好看。脸型我也不太喜欢。你喜欢啥样的脸型啊？我比较喜欢大脸盘。但是这个年纪已经不是靠演员过日子的人了，两人决心再多了解一下。李大姐知道大爷今天来，准备包一顿饺子来招待大爷。年正好的冬至，在大姐这儿吃的热乎饺子，吃的热乎饺子，像样哈。啊，那哎呀，这也没啥的。没啥准备，也没有啥吃的，我也不会做。谢谢，表示感谢。这个啊，是说大哥要来就给准备饺子了。对，太行了，太讲究了。先表示感谢啊。就这样，大爷擀皮，大姐包馅，两个人有说有笑。期间，大姐问了大爷的工资情况，大爷也老实的回答：现在年纪大了，没什么合适的工作，所以在家。你现在退休开多少钱了？我现在退休怎么说，就算36吧。你现在退休啥没干？现在啥没干？那个前年打新干了一年，完了现在也没有适合的工作，现在就什么都没干。大姐一听大爷这么说，觉得大爷还挺诚实，所以就算大姐没有工资，她的工资也够两个人花了。接着大姐问到了住房情况。住房呢？没房没车没存款。没房没车没存款。大爷也很直白的说没房没车没存款，但是大姐觉得这些都不算是问题，没有住房可以来他这里住。就在这时，大爷发现大姐听力不太好。你听力有问题吗？我听力有问题。我在助听器呢。听到大姐说她听力有问题，大爷明显有点不乐意，他感觉听力的问题会随着年纪增长而越来越严重。沟通起来费劲，说话呢，像咱正常聊天这个语气他听不到。他听不到。他能听见呢？正常聊天语气他听不到，费劲。他可以。不是，你这个东西是这样，他随着年龄增长肯定还会恶化的，这必然的。大姐看到这个情况，知道大爷挺在意这个问题，主动提出相亲结束。那要是像你这么说，那就不处了。看得出来，大姐那是满满的失落。接着，红娘又给大哥介绍了58岁的于凤之于大姐。不得不说，红娘的效率是真的高。这样的35老大爷都能随随便便找到能接受他的另一半。于大姐呢是独自居住，房子50平米。由于是一个人居住，大姐便养了小猫陪伴自己，平常还会卖猫崽子补贴家用。于大姐之前是个体商户，没有养老保险，但是有低保，一个月也就400多块钱，平常就是靠着养猫卖猫崽子赚钱，或者姑娘给他拿点，日子也就这么过下去了。现在女儿也成家了，大姐就想着再找个老伴，一呢能供自己生活，二呢也没那么孤独。最重要的是大姐想找个没房的，能上门的。大姐觉得去别人家没有安全感，大爷正好符合这个要求，就是不知道两人是否有缘分。于是大爷提着水果来到了大姐家，刚进门大姐很是热情，大姐觉得对大爷的眼缘还行。
大爷的演员还行，可以接着了解一下，但是大爷却不这么觉得。大爷直白的表示没有演员，外表还行，这么大岁数还要求啥呀？能不能就是演员能过去就行？长相也就不行，不过呀，都不行。但是感情是相处才会有的，所以也可以继续了解下。刚坐下，大姐就开门见山的提出希望大爷能来她家住，唯一的要求就是对方的工资够两个人生活费，因为在一起了也不好开口跟女儿要钱了。你没有房子吗？我没有，我现在租房。啊，那我的也行，我也行，我就希望能上我家来住的。嗯，那条件嘛哈，就是说像你这工资，要是说没有不帮助你儿子啥的，就咱俩吧哈，我都跟你说说心里话吧哈，就心里话吧哈，就是我一个月就300多块钱，还是低保。嗯呐，平时吧哈，我自己就是靠我女儿给我那个生活，但是呢哈，我要是说，比如说有成家了哈，那我就不能朝人家要了，信不信？不是那么回事儿了，你信不信？大爷一听，表示是可以接受大姐的要求。另一边，大姐也直接坦白自己的身体情况。我有点小毛病，就比如说有点滑膜炎，腿有点疼，不能走远道。完了那个腰托吧哈，就是有那个那两年，就是去年嘛，有点发现腰有点疼，完到那儿一查吧，说得45节腰托，但是你轻。你不能干重体力，尽量说的那个少那啥，哎，又不让穿高跟鞋，怎么怎么地，反正就是那啥了。说因为这个岁数吧哈，这个病说很正常了那样式的，嗯呐，这都是年轻时候说的，有什么伤害了，现在有点啥。反正就是不做剧烈运动啥的，没有什么重活，没啥。什么重活没啥太大的啥、大爷一听直接不乐意了，本来就没相中大姐，现在身体还有病，这要是严重了可是个大问题。他有病，身体不好，他那个病也不影响正常生活，谁不腰疼腿疼？那不行，腰托这些东西他不犯是挺好的，一旦犯了那就卧床不起，就我就是不想再耽误你们，不想再耽误你们时间了，因为作为人我一生中就没有必要再聊了，是吧？再聊10分钟、20分钟、半小时、1小时，也是这结果。我对另一半的要求，首先是长相，我要求挺高的。大哥，那你觉得啥样的算好看的呀？像张颖那个类型，在这头找另一半这方面，我条件不想降低，就是双方。至少在长相上都应该差不多匹配。反正我这块还是演员，没不到位啊，还是第一感觉。大家的相亲又失败了。其实大爷说的不无道理，但是年纪大了，身体有些问题是难免的。啥都好，有房有存款，长得也好看的人，能不能看上你都是个问题。人还是得认清自己。不过大爷会在意也是正常的，毕竟大爷的条件不好，如果真的另一半病倒了，大爷也出不起钱治病。那么你们觉得三无大爷还能找到合适的另一半吗？欢迎留言评论。有个事儿吧，我不知道你面好不好意思说。嗯，跟啥事都好意思说，当红娘没有不好意思说的事啊。就是在一块儿吧，就是10年半个月，你这个中间俩人亲密无间的时候，免得产生夹吧。72岁的朱大哥在相亲现场偷偷的询问红娘，万一两人在一起亲密无间之后引起冲动，产生双方是否需要的不和谐，破坏刚刚建立的那点少的可怜的情谊，岂不是自找没趣？那么这个72岁的朱老爷子看来身体是出奇的精壮，要不也不会提出这样的择偶标准。岁数如果小点，5、6岁、7、8岁都能接受点，就是颜值得有点，就是你们说的有点演员。
我就有点演员，你多大岁数都看见演员。至于其他要求吧，身体健康点就行。发福那块吧，就是我也能接受。朱大哥说了半天，简单的说就是年轻漂亮，这是男人对女性亘古不变的要求。至于其他的条件都可以放宽，特意提出可以接受三无的老伴。所谓的三无，就是个人无收入、无社保、无医保，前提就是年龄要小五六七八岁，重要的是还要有眼缘。从要求老伴的条件看，朱大哥肯定是个成功人士，或者说是有相当的经济实力。今天小编也非常荣幸，伴随红娘一起到朱府去一探究竟。大哥，你扔了这些东西呀、啊？这些东西呀、啊？这屋里头，这不是咱们卖破烂吗？就这是音响呗，音响。2016年的大力，这还有人买吗？有，也能卖个十块八块的，越久的吧越有收藏价值。这是拐杖、冰箱保护器、香炉。看了朱大哥的家当，红娘甜甜大吃一惊，家里财宝遍地，处处生金。咱不得不说，朱大哥是个会持家的人，力所能及的做点小生意，这变废为宝的举措，非常符合国家资源再利用的政策。但是仅仅凭着这样的一桩生意，能赚几个钱呢？每周都出摊的话、你这一个月能收入多少钱呢？保守点1000多，差不多。现在是啥呢？支付所有的东西啊，能卖的就卖，卖完了，将来有老伴以后，上那边走去。原来朱大哥现在所处的是老屋旧宅，等把库存的宝贝处理完了，搬新家娶新娘，找个老伴住新房。这样说来，朱大哥最少是两套住房了，经济上肯定是有一定的实力，不会是个简单普通的破烂王。你看红娘已经上了朱大哥的小电驴，店门一开，向着朱大哥的新房而去。拜拜，出发了。那我们俩真走了。随着过路汽车一声长鸣，红娘和朱大哥一路风烟绝尘而去，距离几公里的路程说到就到。本来陪同朱大哥去看新房是一件极为平常的事，可是让节目组成员谁都没想到的还是出现了意外。在朱大哥新房的楼下，红娘甜甜被一群热情的观众认出，随即发生了相当激烈的冲突。咱一起去看看能不能帮帮忙，该出手时就出手。啊，生活需要的，对对对。把那帮老太太要的钱太多了，没有不要的，太多了。都师傅都，太多了。都师傅都是托儿，哪有托儿？大爷，你想想，我们一天那么些嘉宾上节目，上哪找那么些托儿去呀？你要想找对象，他也给你介绍。对呀、啊，我就是说话，人就是给我相亲了。红娘甜甜乘坐朱大哥的。小电驴要去参观他的新房，刚到小区，一帮相亲节目的粉丝认出了甜甜，接下来毫不客气，不留情面，对相亲节目提出了质疑。碰巧这几个问题正是很多朋友所关心的，甜甜抓住这次难得的机会，向粉丝们解惑事宜。现实中能与喜欢的公众人物面对面，更何况还是甜甜这样一个大美女，也是这些老哥们的福分。小编别在罗里吧嗦的胡咧咧，你看朱大哥的家已经到了。住多长时间？哎，你看这边是大洗手间啊，大卧室。嗯。啊，这都好多宽敞。嗯。啊，真好。房间宽敞，窗明几亮，干净卫生，只等新娘，剩下的事情就等着红娘帮忙了。红娘甜甜深知大哥迫切心情，哪敢怠慢，再次给朱大哥寻摸对象。你看红娘已经带着64岁的王大姐这个期盼的未来新娘过来相亲了。大哥大姐，你们两个互相做一个自我介绍啊。我姓朱，朱德文。啊，我姓王，叫王明珠。哎，好，行吧。哎，行吧。哎，一个姓朱，一个叫朱，成就了朱朱相会。这两人是不是有缘分就很难说了。但仅从演员上来说，剃头挑子换粪篓，两头都凉凉了。身高我也没相中，都不够1.6米，我还1.75米，那体重。还有点小胖，我就喜欢比较啥像我这个类型。饺子得吃烫烫的，媳妇得找胖胖。经观念又不一样了。
70多岁的朱大哥紧跟形势，喜欢身材曼妙高挑的女士。眼前的朱朱姐身高偏低，体重偏大，显然不是朱大哥喜欢的类型。先不管朱大哥见了朱朱姐之后的唉声叹气，您猜那边的朱朱姐对朱大哥的第一印象又是咋样的？这可不行，大哥也1.7米多呢，我超过了，哪有那么多男的。朱大哥在朱朱姐这里没有获得认可，照样是没有眼缘，长得老不说，个头也岁月使然的往回长了抽巴了。红娘还在努力的为朱大哥争取，可是咱们朴实纯情的朱大哥观察到朱朱姐的脾气有点急，正是自己不喜欢的那种。一瞅就穿这个衣裳就外露型性格，他是火爆脾气，你看就是。孩子多不容易，你说为了咱们这么大岁是吧？咱们这么大岁是吧？快坐下吧。哎呀，多大岁了？今年呢？今年72。你呢？我64。啊，64。朱朱姐喧宾夺主的招呼朱大哥坐下，然后颐指气使的询问朱大哥的情况。一问之下，朱朱姐才知道朱大哥72岁，比64岁自己整整大了8岁，年龄上的差异可以接受，可是长相上的着急状态让朱朱姐难以欣赏。他的岁数大跟别人岁数大不一样，他的岁数大有点老气横秋的，我慢慢磨，哎呦我的妈呀，这接受不了。朱大哥老气横秋、慢吞吞的举止让朱朱姐接受不了，他还没来得及考虑如何拒绝，被嫌弃慢吞吞的朱大哥这次的反应速度出奇的快捷，迫不及待的要把朱朱姐拒之门外。反正这事儿来的吧也挺仓促，我这个跟姑娘商量商量。你也不用跟你姑娘商量了，咱们吧做的就是不行，就是我希望你能找好的吧。哎呀，找个你从心里往外喜欢的伴侣吧。一样，彼此彼此，你也是。这下朱朱姐该不嫌弃朱大哥慢吞吞了吧？这段对话的反击速度无疑不显出朱大哥的才思敏捷，说话滴水不漏，一点亏都不吃，表面上是彼此的祝福，实际上是在各处不满。看来演员不到位，这有缘无分的相亲太勉强了，大家看了都很难受，这对红娘也是一种挑战。你看接下来一向能说会道，业务水准一流，巧舌如簧的红娘甜甜照样被逼得前言不搭后语，说话吞吞吐吐，结结巴巴，这是遇到了什么样的窘状呢？有一个这个就是挺私密的话，他有没有这个需要？因为就是这个老年人找伴，这有很多人是有这个需要。都70-80岁了，哪还有这方面的呢？和70-80岁的老人探讨这个问题，这是谁出的主意？阅人无数、经验丰富的红娘甜甜问到这些话，也不由自主的摇头，转脸的不自然。这个原因暂且放下不表。现在和朱大哥相亲的是红娘，又找来相亲的68岁的江大姐，她可是个重情重义、愿意为爱付出又想得到爱的人。我是要的一颗真心，就是我们互相能够说的把后半生余生过好就行。你就说他家有什么别墅，有什么豪车，有多少存款，这个与我都没有关系。不在意对方的经济状况，不企图对方的财产，要的是一颗相爱的真心。朱大哥愿意为江大姐付出爱心吗？咱一起看看江住相亲现场。欢迎光临，来。哎，你好。进来。哎呀不知道往哪放了。大哥特意给你买个水果。想的也太多了。朱大哥买了水果上门和江大姐相亲，双方见面朱大哥就笑声不断，嘿嘿哈哈的掩饰不住此时的心情，也不等红娘招呼，迫不及待的开始自我介绍。我姓朱，朱德文。我姓江，江贵荣。你俩握个手啊，初次见面。握手了。那个女士嘛不伸手啊，你别男士别主动上前。大姐含蓄腼腆，大哥绅士庄重，要不是红娘赶着抢的，两人握手接触一下对方的都成了问题。
都成了问题，这样的相亲能有啥好结果呢？江大姐顾不了江柱相亲的和谐，石落落的给朱大哥兜头浇下了一盆冷水。一般话就是长相不太那啥，今天说一般人呗，不是一般人他也达不，是一般人他也达不到啊。大哥就是一般人，他也不算丑，那还算丑吗？长相我没见过这么好看的。颜值还行，挺能演员的，瞅着性格也挺好。朱大哥不仅看中了江大姐的长相，就算是内在的性格同样被他认可。相反，江大姐却被朱大哥惊艳到了，一副不敢恭维的表情，看来剃头挑子一头热的局面又要发生。知书达理聪慧过人的江大姐明知两人不合适，这如何拒绝别人，同样释放了善意，同时具有相当高超的技术含量。因为啥我不愿意上他那个四楼呢哈？我不是说我现在你看有点工资就扬弯起来了，就仰望起来了，那啥，不是那个我这个腿吧哈，头也是头六年嘛，因为这个膝盖卡一下子，当时造成骨裂，养了好几年才养好，所以说现在吧哈，就是上楼我就给我一种心理压抑。江大姐前几年因意外摔伤，旧伤位于膝盖，疼痛怕爬楼，至今对爬高还有心理阴影，这个理由够充分的了。这理由够充分的了，面子里子都给朱大哥留足了。只是这些话是对红娘说的，朱大哥自然还不知道。你看他现在还在那里自作多情的想三想四呢。有个事儿吧，我不知道你面好不好意思说。跟啥事儿都好意思说，大红娘没有不好意思说的事儿啊。就是在一块儿吧，不知道他还有没有。你这是，万一他不需要，你这是他。能考虑对方万一不需要，你朱老爷子是万一需要，七十多岁了这个问题能那么迫切吗？俗话说温饱思那个啥，你一个经营二手杂物的大老板，能吃的有多饱？难道还有多少剩余的存货吗？这是十年半个月，你这个中间俩人亲密无间的时候，免得产生夹吧啥的。万一他不适应，他莫不你还是我能说吗？你看，知道你中间转了转了，那你说呢？脸皮薄、爱面子的朱大哥不好意思自己去问江大姐，只好委托红娘去问。他的心里一点底气都没有，就等着红娘能给他一个期盼的答案。可是红娘的业务能力再强，要问这样一个特别的话题，口若悬河、出口成章的甜甜扭别的头，不忍与江大姐面对。有一个这个，就是挺。就是挺私密的话，他有没有这个需要？因为就是这个老年人找伴，这有很多人是有这个需要。你都七八十岁了，哪还有这方面的呢？啥？哎呀，有。你可拉倒吧。江大姐一句话把朱大哥和红娘精心准备的问话直接给拱翻，同时也拱断了这次相亲。前一段朱朱相会没结果，后面的江朱相亲照样没成功。祝朱大哥早日找到适合他的老伴，愿老年朋友们幸福安康。谢谢您的观看，请在留言区留言评论。他一说话是怎么个意思？像这脸蛋子就这拉会动弹，就这脸上就这拉会这拉会动弹。那像咱正常人说话，要是没有啥毛病哈，咱正常人说话也不说这样，直接眼睛就这样。我的平凡岁月里有了一个你，亲爱的你，不知现在怎样？也不喝酒。也不抽烟，唱个歌还老跑题儿，不是爱网购买那个鞋子，完昨天买了，回家就坏了，还不会退。买啥呀？买那个就是搁那个那什么玩意儿？你看买的，你看买的就坏了。就是完了还说买一发四。整半天就给一个还是坏的。
啊，这是那个啥沥水篮啊，对呀、啊，不会退呀、啊，那不会退，那不会退，9.9。9.9，咱不会退呀、啊！你手机拿出来，我给你整。嗯、咱这都是花钱来的，9.9也是钱呢。再等一等吧，完了他这个如果通过了的话、嗯，通过了的话，完了你在你取这个的地方再给他寄回去就行。啊！这一包99啊？给5袋了。一个月能收多少快递？哎呀，一个月得收5-6个。为啥喜欢网购啊？我看好啊，还便宜。好啊，还便宜。厨房烂，对，厨房太多，这锅也太多了。有时候心思嘛，心思不干啥了，不顺畅就是有啥去，懒点儿。这跟你说、啊，那你相对象，人家一进屋说：“哎呀妈呀，你这屋造的有点不像话了，咋办了？咋办呢？”那人家这么说咋整啊？行就，我好好的收拾收拾。比如说做饭呢、啊，就觉得这个碗脏了，盘子脏了，咱就给洗了，洗完了就给洗了。所以有的时候帐篷倒水的墙啊，这个锅呀、啊，冲冲烟机，这也很正常。哎呀，咱觉得自个挺好呢。要不然这也挺好，大哥，确实是挺好。但是咱们相亲的话，还可以更好。回回买菜那个方便袋。回买菜的方便袋省这老多了。啊，这都是买菜的方便袋啊。对呀、啊。那这方便袋你用它干啥呀？我也用了，天天扔垃圾。我那个啥，洗衣裳水洗了我都结实了，留着那个冲厕所啥。买那治疗仪，那治疗仪是最好的。这个呀？那不咋。这花多少钱呢？花2万。我叫姚金枝。我叫叶鹏。我叫叶鹏程。啊。还行，有眼缘，见面就笑着，行，挺开朗。其实人倒行，一瞅挺利索，挺老实的，挺老实老头。挺老实老头。我也不喝酒，也不抽烟，唱个歌还老跑题，唱歌还唱不好。唱歌老跑调啊！那大姐今天来，有没有给大姐准备一首歌？欢迎欢迎大姐呀！哎呦，这里头我看还有本呢，对呀、啊、对，有歌词本啊。我的平凡岁月里有了一个你，甜的充满活力。不好、啊，大哥这个还行，啊，还能上的那个，有的岁数大都就是喘上气儿了，是吧？那气底气还挺足，底气挺够用，是吧？你来到了给我的勇气啊！谁倒是紧张，我就瞅着发现说话像结巴了似的。嗯，他是有点紧张，是不？有点紧张。王小平唱歌还没结巴，唱歌没结巴啊！他说话不结巴，就是这个说话有点慢，话语有点迟。工地局退休了，工资挣的少。那现在你开多少钱？现在开3200多块钱，反正也够。200多块钱，反正也够花。反正我没退休，我没有劳保。但是大姐现在生活上没有负担，也没有啥压力。大姐的孩子，这个条件上也非常优越，然后这。优越，然后这个给大姐也给了很好的生活。我没退休，你不介意啊？没退休啊？你不介意我没有工资啊？没有工资，慢慢整吧，那反正那不那可不是慢慢整，慢慢整也没有。完了，你看我问他介意不介意我没工资，还以后呢？在以后呀？说那啥意思啊？关键他是没有退休金，我不满，因为啥？没有社保，没有社保，现在这个医疗这个费用老严重了。嗯，咱就做朋友吧。嗯，行。开着门呢，哎，大姐，大姐你好，红娘甜甜，哎呀。哎呀，买这些水果，买四个是。这茶叶心想事成，心想事成啊！完了，苹果平平安安，苹果平平安安啊！那什么香蕉呢？咱们
要个干什么吃的呀？啊，香蕉说这个两个人相遇啊，是吧？啊，都有好寓意，是不是？我。是不是？我真的要说过日子，可真的，净挑便宜菜呀买，从来我都不嘎着说。像你应季节买的水果什么，我净挑便宜的。像这橙子四五块钱、五六块钱一斤，我从来我都不买这个。啊，我今天这个水果就是从来都不买的，今天是特意买的这水果。我买就是买，可这是打特价时候。看看我这，在这冻的，还有冻茄子、冻苹果，苹果，这一冻，那咋才20多块钱一斤呢？20多块钱一斤啊！还是给他们一些，拿走了一些。大姐，那这苹果跟梨，它冻完了，它跟原来的味儿不是一个味儿啊？行啊，那我吃感觉还挺好。你吃感觉还挺好的呀？这才20多块钱一斤，太便宜了。没告诉那家搞推。你告诉那家搞特价时候，我吃不了啊，我就是赶紧冻上。饮水机8000块钱，饮水机咋的？8000块钱啊？这饮水机8000块钱？嗯，我这大店还20000多呢，你没看我大店才20000多？哎呀，大哥家也有一个这样的大店子，他家哎呀，要那还挺好。咋还挺好的？那他也喜欢这样，我也喜欢，这不俩都喜欢这样式儿吗？那这样式儿吗？那倒是，就对撇了呗。大姐，我跟你说，你现在就是这个，天天还去养生馆呐、去理疗啥的。我告诉你，比如说涉及到钱呐、财呀，他说大娘，你买点这个。你买点这个呀，大娘，你买点这个呀，你就得考虑考虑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咱别盲目的说把钱都花在这个上边，因为咱们赚钱也不容易。哎呀妈呀，这么大岁数也不多，是不是？哎呀妈呀，我自己交的社、我自己交的社保，对呀，才开1200块钱，我就这么寻思。哎呀，钱用多少是多，无所谓。我就从俺家老头死以后哈，我自己寻思啊，人是什么好，用身体才能好，才是用本钱。我第一个找哈，我别我不要求。第一个呢，俺俩必须得登记。我不像你会说会道哈，说哎呀，我结3年2年的婚，结完了我就离。我不是那样人。我要只要迈出这个门槛哈，完了我就想跟他过一辈子。我别的我没有什么要求。哪有超市啊？有超市啊？哎呀，真好！啊，我们买点东西，有水果吗？没有水果。没有水果，那咱出去看看吧。大哥，我问一下，这附近哪有卖水果的？这小，上面有。哪个这个呀？没有水果。有水果。没有，那有啥招？你这得跑多老远呢？咱没有，我以后再说吧。行。我把话过给他就行。我把话过给他，行。大哥想的还挺那啥，我到时候我就跟大姐说，我们想买水果，但是我们真没买着，是吧？多长时间？跑了多少呢？到时候我这话一定地道。你好，哎呀，受不了。有经理啊。他进不住。那啥，大姐，大哥刚才为啥这半天才上来？大哥在楼下说得买点水果哈。哎呀妈，我俩这左找一圈，右找一圈，前前后后也没有卖水果的地方啊，只找到几个小超市，这实在没有办法了。大哥空着手上来了，大哥觉得心里还挺不得劲儿的。没事儿啊，这都买着，附近是真没找着。没事啊，你们俩先彼此做一个自我介绍啊。大哥叫啥？我叫叶鹏生。叶鹏生。大姐呢？我叫赵玉英。赵玉英。对，大哥，你看大姐这床应该是跟你在一个地方买的，这22000。这一点吧，你俩还挺好的，你们都爱这个养生啊、理疗啥的，省着有一个喜欢，有一个不喜欢的，俩人还直打仗，是不是？挺有缘的吧。挺有缘，在一个养生馆，是不是？
嗯，这是我倒是挺俺们，省着俩人打仗。嗯，我五音不全，五音不全呢、不会唱、我不会唱。亲爱的你，不知现在怎样？一丝眼睛，丝丝发发我想。月亮恰似你那甜美的脸庞，想你的时候只能问月亮。唱这首歌也是想对方了，不服对方了，不过不知道遇到谁，就这个意思。那今天遇到他了，遇到了、所以就给他唱这歌、大哥，你是不是挺相中我大姐的？嗯，挺相中。他一说话怎么个意思？像这脸蛋呢，就这老冻上了。啊，你咋不问呢？这样演呢？我没问呢，好像是像面瘫呢，是咋个意思？以后他之前是有一点帕金森，就是所以他才你看看啊。但是现在吧，就是没有啥影响了，药啥的也不用吃了。那你那脸呢？是得帕金森得几年了？没得几年，就怕以后再要犯了。就这脸上就差，老是这样，老是。那像咱正常人说话要是没有啥毛病哈，咱正常人说话也不说这样，这演着这样、等以后当朋友处呗。越是这个对身体健康注意的人，他对这方面就越是看重，是不是大哥？咱们也能理解，要是咱们的话咱们也能理解。对，是不是？对于今天的相亲你有什么想法建议，欢迎评论区留言，欢迎评论区留言。老铁们，喜欢星空的给个关注，点个赞，下一集继续精彩，咱们回头见。